逼的，财商不等于财迷。鸡蛋一锅汤喝两天，哎呀，二丫以后不会也变成这样吧？ No No No， 喜欢钱喜欢钱，它不是坏事，这是它这是它财商的开始，一千万一千万不要贴标签，交给他对钱的正确意识，还至于当前这是自然，是天使魔鬼一点之间，正确对待钱是关键，让财商帮助啊来正上观。现在你知道财商的重要性了吧？财商是指认识、创造和管理财富的能力。翻译成人话就是怎么认钱、赚钱和用钱。当孩子遇到钱会遇到什么？1999年，美国诞生最小 CEO 15岁男孩卡梅伦。2009年，印度诞生最小 CEO 9岁女孩 Suresh。2011年，英国诞生最小 CEO 8岁男孩哈里。谁成就了他们？钱。Oh no！是财商。财商。现在就开始培养孩子的财商了。下一任全球最小 CEO 就是你的孩子。